没事吧？都怪我这条腿，爸，真是没用啊！爸，你也是为了给我挣学费，才来工地打工受伤的。妹妹还要读小学，你的腿也要治。我不读书了，我去城里打工挣钱。哎，那怎么能成啊？江平，你翻身的机会来了。大哥，你真的愿意帮平平吗？那当然。 我们都是一家人，我肯定得帮你。村头的金大牙看上了江平，愿意出10万块的彩礼。只要江平嫁过去，再给他生俩白胖小子，那学费都有了，你的腿也都能治。什么？我不嫁。大哥，平平他还是个学生，可那金大牙是出了名的吃喝嫖赌。你让平平嫁给他，那不是把他往火坑里推吗？呸！一个中专生赔钱货，有什么未来呀？ 趁他嫁过去，给你赚点彩礼，你就偷着乐呗。没错，他可不像我，以后是做办公室的人，他这种啊，就算毕业了，也是当场妹给老板玩，没啥区别的。江峰，你凭什么瞧不起人呢？这事儿我不同意，你们赶紧走吧，走走走。你不同，我同意就行了。长兄如父，江平嫁过去之后，你们一家子也不用再过穷日子，我还能拿5万块的介绍费。 江峰刚刚拿到全国奥数比赛的资格，这些钱呢，就当做你们是给江峰的红包。中专妹，你就乖乖嫁过去，换个红包，你就算给江家做贡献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这一道题真是难倒了一个学校的老师。老张，就你这拿个国家奥数奖、参加过国际奥数比赛的，都解不出来这道题。 你觉得就咱这儿中专里的学生，他能解得出来吗？哎，激发一下学生的兴趣也好，就当做游戏了。谁让个学生解出来呀？是一百块也不亏。走吧。那不是江平吗？这孩子，你把钱给拿走了，我去教育一下他。这次。 居然全对了！不行，等等，60分，还是60分，全是60分。 这是故意的。要是江平也能参加奥数比赛，你们的儿子是不是也可以卖给金大牙换红包？张老师，你怎么来了？不就是奥数比赛吗？江平一样可以参加。报名表，他凭什么参加？江平的实力深不可测，只要给他这个机会，他一样可以拿奖给市里，甚至给国家争光。 就他这样，每次考试都在及格线，拿个最佳废物奖吗？哎，有外人在，稳住点啊！江大春，你现在就让他去参加比赛，等公布成绩的时候再嫁过去。我看你还有没有脸！我们走。江大哥，这个竞赛江平要是拿奖，就能保送清北大学，还有50万的奖金，到时候你们家所有的事情都解决了。真的吗，张老师？当然。 张老师，我还是不参加了。我们家没有钱，路费和报名费都出不起。今年填才计划的奖金取消了，你们两个都回去吧。取消了，主任。
我前两天才看到市里的文件，那你对市里要啊？难不成是我中饱私囊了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江平同学的天赋很好，如果能有奖金支持他去参赛，也是为我们学校争光啊！没有就是没有，一个能注定去电子厂的中专生，还想去参加如此规模的竞赛，那是就是，啊？ 是拿我这张老脸放上去，被人凌辱。主任，我敢担保，如果江平同学不能为我们学校争光，我辞职。张振中，你以为我不清楚吗？就是因为当年没有参加这个国际竞赛，想让他完成你未完成的梦想，还告你进就是没有，废，永远就是废物。是，他也是。 主任，你怎么能这样？主任，你让我都被我开除了，都他娘的给我滚蛋！哟，哎呦，老板，这是公家秘密啊，专门是给江总接送的啊！ 主任啊，放心，江峰获奖后一定会多多替你们学校宣传。辛苦江同学了，到时候啊，在电视上一个五绝全方，大红爷爷的事，更多的声援，你放心。哈哈哈！哈，妈，你别数了，我不去了。 反正现在我已经被学校退学了，刚好可以出去打工。补贴加油！不行，这绝对不行！我这辈子已经没有出息了，但你得要出人头地。实在不行，我就去卖血去！不行吧，我不去！我去卖血去！不用了，这钱我给。张老师，这是我全部的积蓄。 加上你的这些，应该够。张老师，这个钱我不能要。身为老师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一块金子被埋在土里。全国在比外，就是国际奥数大赛，大夏在国际上被打压了很多年，你是很有希望为国争光的人。张老师，我真的能行吗？怎么样，勇敢一点，你代表的不是你自己，而是那些理应得到公正对待的梦想。拿着吧。 江平，你的天赋远胜于我，去吧。闺女，不要有压力，爸爸相信你。去吧。爸，这钱你拿着。快去，别耽误考试，快去，去。闺女，好好考，你可以的。 考试时间已经过去一个小时了，如果有提前做完的，可以交卷了。老师，我交卷。啊？嗯？三个小时才能做完的题，他一个小时就做完了。这天才，不可能会混。 喂，爸，我考完了。对啊，都会，我很快就做完了。赵教授，也是国际奥数协会的教授，这次竞赛由负责阅卷组。哎呀，我儿子叫江峰，有幸参加本次竞赛，还是希望您能照顾一下。啊，来，好。
没问题，多谢啊，多谢。把这个给纪检处，把情况上报。另外，把江峰的试卷帮我找出来。好的。这张就是江峰的试卷。刘少，你看这张试卷，这种水平，我从来不接。 各位，我很幸运，这次能够参加阅卷，因为啊，我亲眼见证了一位数学界天才的诞生。这种天才，百年难遇的。我要求所有专家级的人都能够随我一起，去亲自见见这位天才。这就是表彰会啊！张老师给我估分了，成绩肯定还不错。哇，他们居然有脸来！ 大家好，我是我们海事奥赛的负责人庞通。在这里，我预祝各位学生都能取得很好的成绩。在成绩公布之前，我想统计一下各位学生的情况。下面请国际中学学生的家长举手。老远，如果我儿子能进入海事前100名，我愿意给基金捐赠100万。 <笑>请坐，请坐。下面请重点中学的学生家长举手。庞委员，如果我的女儿考进海事前10名，我愿意捐一所体育馆给组委会。<笑>原来是周局长，邱阳，邱阳。这位家长，感谢你的100万呢。<笑>哎，可以请坐。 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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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是。你坐啊。大家都到齐了，下面进入大家都关心的环节，公布成绩。我念到名字的同学上来签字，按指纹查成绩。华新中学的张亮，他获得我们海事比赛的 第3名，好，好，下面是李算，他获得我们海事比赛的第2名。哇，真不错！爸，很快就到我了，你放心，这一次我一定能拿奖的。各位，大部分同学的成绩都已经查完了，现在只剩下2个人，其中一个是 盘龙重点中学的江峰，能放到最后查分的，那肯定是成绩最好的。就差海事第一名还没有公布，海事第一名肯定能上全国。另外一个是来自海事中等职业学校，职业学校。说实话，我都以为自己看错，只看了几遍才确定是中专。现在国际比赛的门槛都这么低了吗？ 大家安静，安静，这第1名是我们整个海事的骄傲，那肯定是放到最后公布的。我们呢，就先看看这位中专生的成绩吧。请江平同学上台。一个中专生有什么好看的？连参赛资格都不知道怎么来的，估计也就是垫底的份儿吧。对啊，不用猜，江峰同学肯定是第一名，放一块宝贝不看，去看一头垃圾干什么？而且我们中专生的成绩 绝对可以拉低我们海事的水平，我觉得可以不用公开他的成绩。我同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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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同意。江平同学，既然各位家长都说了，那你的成绩就先不公布了啊，先回去。彭委员，我既然被举荐代表海事参加比赛，就有权利查验成绩。哼，还举荐呢？ 别人怕是不敢说你是怎么勾搭上学校老师给你偷的报名表吧？什么？偷的？对，据说那老师还是拿出自己全部的身价花在了他的身上。江平，你认还是不认呢？张老师，确实是把所有积蓄都给了。天哪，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净学邪门歪道。这种人也能站在台上，简直是玷污了我们海事的学风。我要是家长，就赶紧把你拉下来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都滚下来！ 滚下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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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<下来 S 2>
江城同学，你接连参赛资格都有问题，你现在马上下台，可以离开现场。你的成绩单扔在垃圾桶里，比念出来要好。废物，永远就是废物。你是，他也是，不是这样的。这里的空气不好，我们还是走吧。 现今社会人人平等，我是中专生不错，我家里穷也不错，但是我依旧努力学习，想着有一日可以报效祖国。曾老师，他给我的是报名费，不是什么丢人的阿扎史，我不服。江平，孩子还是中等职业学校，悄悄查看成绩。怕是查了分数之后，你和你这个瘸子爹。 都得一头撞死！第一名的成绩还没有公布，你们怎么知道我的成绩出来之后，我会比现在晴天一出，下海金梁？唐伟宇，我问心无愧，你们不查，我自己查。干什么？我这个海是第一名的成绩都没有公布。 你就这么确定你就是第一名吗？不是我，难道是你这个废物？这次大赛的第一名就是我。好，你这么敢？行，那我先让你查。但如果你不是第一怎么办？你敢赌吗？赌什么？如果你是第一名，我立马滚。从此再也不参赛。但如果我是第一，你就嫁给金大牙。什么？我家收了那几万块钱好处费，是不可退的。 怎么样？你敢赌吗？哥，你不要答应他。就算是你没有考第一，也没关系。妈相信你，你以后一定是会有出息的。妈，你不是擎天玉柱，架海金梁吗？这都不敢，不敢赌就滚下去。这里不适合你这种社会底层中专生。滚下去。江平同学，你要是不查的话，就不要耽误大家的时间。 我走，平儿，不要我！江平同学的成绩是：考生江平暂无分数。这就是他说的第一波嘛，不仅没有名次。 连分数都没有，零分！大家赶紧拍照，中专生获得全国奥赛第一名，不多见呐！气死他！你查分零，你是猪八戒，你查大苏，你装像啊你！这倒数第一也是第一啊！那位家长，您的孩子都考第一了，您还不回家好好摆上几百桌酒席庆祝一下呢？<笑> 现在各市排名成绩已经全部公布，全国前十暂时保密，需要您这个亲自确认授权。全国前十的排名刚完成抽签，一分钟以后发布。我们是不是快到江平同学的查分现场了？是的。我的成绩怎么可能？全国前十名成绩公布倒计时。是不是我女儿的分数漏了？她怎么连个成绩都没有啊？组委会怎么会弄错呢？这次的成绩。 绝对是公平、公正的，一个中专生没有成绩，就是他最大的体面。你们看看，都是因为你耽误时间，全国前十马上就要公布了，现在所有同学的成绩都已经公布了，只剩下江峰同学的成绩尚未公布。很显然，他就是海市的第一名，甚至有可能是全国前十，是咱们海市的荣耀。有些人啊，总是一天到晚贪新忘旧，想拿第一。 今天我让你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第一名，甚至这小小的海市都没有资格出现我，我马上就会出现在国榜前十。江平，跟你的瘸子老爹好好看看，什么才是真正的擎天玉柱。现在，请你们拿出手机和相机，一起见证海市的历史时刻。台下，今日我江峰必定家喻户晓，一鸣惊人。三。 二一，全国奥数比赛第一名是。哦。
全国奥数比赛第一名的是江平，不可能！这不扯呢吗？一个中专生全国第一，第一名啊！这不是太过分了！江平，我怎么是全国第一？出了问题啊！查无此人，没有这个人，我是怎么的？我是第一名，全国第一名！我。我的好闺女终于有出息了，给爸争了这口气。这下我能去重点学校吗？妹妹也可以读书，应该腿也有潜质了。我是一个中专生吧？难道这就是她的实力？江平同学，刚才是我的语气不对，你取得这样的成绩，是我们海市很久没有的荣耀了。假的，都是假的。 你凭什么是第一名？而我是查无此人！你是作弊！我要揭穿你！江平他考的可是第一，他拿什么作弊呀？要不话不能乱说，你有证据吗？你看，这是他平时的考试成绩，每次都是刚好，难道他突然就顿悟就变成天才了吗？都没有成绩。 我给赵教授打电话，我要见爸爸。教授，江大山的电话，你接吧。赵教授，我是江大山的。赵教授就在我旁边，有什么你就说吧。有个事情想问你一下，那个今天的比赛成绩出来了，我的江峰居然没有名次，那个江平竟然拿了全国第一，这成绩是不是有问题啊？ 是有问题，我们荣德一思早讲。我和赵教授道了歉场，会过不过。好，江大川、江平，看你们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成绩真的有问题？江峰的成绩确实有问题。你忘了他那5万块钱了吗？什么成绩有问题啊？我就说嘛，这山沟沟里，他怎么突然飞出个凤凰来？连奥委会的主理人赵教授。 都知道有人作假了，飞得越高，摔得越疼。你们不要胡说，不如就等赵教授来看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哼，差点被你们父女俩给骗了。这么重要的赛事，敢作弊，这不仅仅是你，连我们海事教育局都要受牵连。趁赵教授没来之前，你们自己承认作弊道歉，我倒可以求他们宽恕你们，不然。 等你们作弊的消息全部传开，到时候开除学籍，臭名远扬，你的这辈子就彻底完蛋了。凭什么？你们凭什么断章取义？凭什么因为我出身不好就要受歧视？我自己没有做错的事情，道歉的。我才是第一！我给你10秒钟考虑的时间。10，赶紧认错。8。 和奥委会的人来证明我的清白。拉倒吧，奥委会就是来揭穿你的。3、2、1。江平，江平在吗？赵教授，您亲自过来了。我是来恭喜我们数学界的天才，本次大赛全国第一江平同学。江平，这是全国第一啊！嗯，慢着，赵教授。 你来的正好，我正好要向你检举揭发这次比赛有人作弊。哦，谁呀？就是他，江平。胡闹！江平可是全国第一，他怎么可能作弊呢？你刚才电话里不是说？我知道了，不是作弊，就是名次搞错了，对吧？试卷我们都是经过精密统计的，不可能出错。他一个中专生，我重点高中的优秀学生。 我就算没有拿到第一，他也不可能超过我。教授，我一直很疑惑，这么多年以来，这种水平的解题思路我几乎没见过。一个中专生怎么可能？我也这么觉得。但试卷上的解题方法堪比科研级的解题思路，会不会全行？监控，我都检查过了，不可能出错呀！我不相信，赵教授，让他现场做题，以便真假。 不然我真的不服，江平，你敢吗？对，他要是不能自证的话，我不信。对呀、啊，
我也不信，一个中专生能考全国第一，要把我们这些国际学校的孩子吃喝出网，必须证明。教授，全国第一可是要代替国家参加国际赛的。江平，我们组委会可以现场出考题，你愿意自证吗？江平，只要你自证，你作弊的龌龊行径就会暴露。你要是不自证，就证明你是作弊，横竖你都不可能是。 我愿意。江平同学，这道题全国能够答出来的，不超过三个人。我不要求你能够给出正确答案，10分钟之内你能够给出解题思路，算你的成绩有效。答出过程，你就是全国第一。答案无误，也就是世界天才。孩子。 让我看看你的实力吧，这么变态的题，赵教授可真是给力。开始计时。这道题用泰勒公式应该能得出答案，但是耗时太久了，或许可以用莱布尼茨。 判定法则，这道题就是往届的第一名，他也不可能做出来。赵教授，这是在故意打击他吗？10分钟之内给出解题思路，只有第一名可以做到。但我对他的期望是答出解题过程，只有达到这一步才能替我拿下出场。你看呢？都过了这么久了，还在那儿愣着，比都不敢下，一看什么都不会。 还敢冒领咱枪锋的第一？装模作样比划了半天，连个解字都解不出来。天才留给你的时间不多了。闺女，没关系，就算是做不出来，爸也一直相信你。别急啊，给他一点时间。 这种题，就是像我们这种经过层层选拔的人，没有几天也给不出解题思路，一定是看我们看不懂，瞎写的。你不会，不代表我不行。没错，这根本就不是解题思路。江平，赵教授金口玉言，这根本就不是解题思路。你输了。这确实不是解题思路，我写的是这道题的答案。 答案，在座的各位都是高智商的学霸，你们来看看，这像答案吗？这么短的时间，我连解题思路都没弄明白呢，还答案，真能想。要是他这么想，还用着我们干脆去电子厂，去放牛得了。听到没有，江平？你骗骗你的文盲老爹还行，骗我们这种未来的国家栋梁，不够格。赵教授。 江平10分钟之内没有比赛成绩，我建议取消这一次的比赛成绩。如此完美又简洁的答案，我大夏国数学界后继有人，死而无憾呐！什么？教授，这真的是答案？这虽然不是标准的思路。 但答案却分毫不差。江平同学，这是另辟蹊径出自己另一套的解题方法。光是这种解题思路，就够我们大夏组委会编年史上
多半夜，还等什么？赶快揭露！赵教授，你会不会看错了？就该几个公司，出来他就是这个答案了。我不相信，你凭什么不相信？就凭你家境优越，就凭你是重点中学，凭你自以为是天下第一，就可以看不起所有人的嘴脸？赵教授，你忘了我爸？我赵某人。 一向空政严明，你声音那么小干嘛？不就是因为你爸之前送给我5万块钱吗？谁？啊，把上面的意思再念一念。针对江峰同学，行贿处罚如下：竞赛期间，考生江峰与其家长行贿赵教授，赵教授以将5万元贿赂及时上交，并给予说明。经研究决定，对江峰考生取消比赛成绩处罚，并且终生不允许再次参加。教授。 赵教授，不能啊！赵教授，教授不能啊！不能这么干啊！这我儿子这辈子就毁了呀！教授，奥数比赛，你们是再不能参加了。不过，这并不影响你们升学，这可是给你们最后的机会。谢谢教授，谢谢。亚当，辛苦了。这是清北大学破格保送通知书，还有50万元的奖金。 我没有让您失望，我可以去清北大学了。有了这钱，妹妹也可以读书，也有钱给你治腿了。哎，我的好闺女，你终于有出息了。江平同学，一周后是国际奥数大赛，张某邀请你为国出征。 下一周是第18届国际奥数大赛，领奖台上我大夏的国旗已经很久没有飘扬起来了，洋人猖狂，言我大夏14亿人都是草包。老夫恳请你为我大夏出征，壮我大夏！请江平同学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请江平同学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大夏，请江平同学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大夏，好。 我参赛，好，你可以在这一次所有参赛的选手当中选一名队友。你准备选谁啊？他，江峰，他不是对你？他是我堂哥，我了解他，他本性不坏，只是走弯了路。其实，他的成绩很好的。教授，其实江峰的实力。 在这次竞赛中也排列前十。江峰，你愿意将功赎罪为国出征吗？我愿意。儿子，看到了吧？我儿子多厉害呀，连这种级别的比赛都参加了。要我说呀，江平就是运气好。 要没有我儿子，肯定会输。那是。爸，他们胡说，要是没有姐姐，江峰都去不了。你胡说什么呀？你小小年纪，你懂什么呀？明明是你那个肺腑姐姐没本事，才让小峰去的。他是让小峰帮忙，不至于在外国人面前丢脸。大嫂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江大春，别以为你女儿在表彰会上骗得了所有人，在座的谁不知道你女儿不如我儿子？依我看。 这次全世界的比赛，只有我家小峰能为国争光。你家女儿不拖后腿就上高香了。你们，杜炳，裁判先生，大夏越来越强大了。上面意思是，不能让大夏再在数学领域有一席之地。霍军，区区大夏人，在你眼里跟 Lowy 没什么区别。放心吧，我这人最公平公正，我绝对不会让大夏。 用小人手段获胜，你们让我当裁判，尽管放心。优秀选手陈秀贤入场。陈秀贤选手来自泡菜馆国立大学国际体育大师，奥数奖学金获得者。下一位有请拉贝因入场。拉贝因。
第四位选手，来自柏林国立大学，双硕士学位，精通三国语言。下一位入场的是渡边一郎，来自小日子国东京国立大学两届奥数比赛，优胜者。昆西吗？第四位选手霍金斯入场。 霍金斯选手来自大梅帝国联邦大学在读霍金斯理论的其中者，国际奥数比赛六冠王的。第五位选手，江平，大项目，中专生，中专生啊，中专生，中专生怎么来参加这种比赛？怎么从来没听说过？好像是大夏的垃圾学校，堪比我们的小学，这出来丢人的吧？你们就是大夏的参赛者。 他就是，造句听说这次大赛的参赛者里面有一个中专生啊，看来大夏确实很垃�圾。中专生怎么了？听说在你们国家只能当场妹、送外卖的呢。<笑>这里是数学界的制高殿堂，<笑>你们这种半路出家的水货，是在玷污数学。或许他们大夏人的智商跟猪牛一样，他不一定听得懂你的话。 你们瞧瞧，这个中官生，竟然当了国外去了。说什么呢你？没事，笑吧。毕竟你们几百年前进到我大夏国都得跪下。如今小人得志很正常，我可以理解的。第一轮数独九宫格，参赛双方选手要解开数百道数独九宫格，用时间最少者获胜。 有请选手入场。大夏能否成为数学界的冠军，在你身上，不要在前面浪费精力。我来替你开道。第一轮比赛，大夏国江峰对阵泡菜国全秀贤。老头，中专生，你们大夏队回家的机票买了吗？没买的话，现在可以买了。我看没这个必要，毕竟你们不懂还没买吗？哼。 哎，我劝你还是赶紧退赛吧。你们大夏人在我的眼中都堪称傻子，你就跟那个中专生一样。比赛开始。哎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我儿子多厉害呀！江平连台都不敢上，也只有我们家小峰上台。哼，你们这些人都是笨蛋。 我直接看不上他们，不想浪费时间。比赛开始。哎，我写完了。 泡菜国全秀贤获胜，大夏国江峰淘汰。不可能啊！这肯定是个外国人弄得下三滥的手段。小峰那么厉害，怎么会输呢？真是混账王八羔子，竟然敢作弊欺负我儿子！我要打电话举报他们。你举报啥？那是国外，你能打过去吗？要是我姐姐和他们比，一只手都能赢。你说什么呀？ 就你那个废物姐姐，你小峰哥哥只上去坚持那么一会儿，要是你姐姐上去，不跪地求饶算他厉害。没意思，你还不如我们摘一只狗。对不起，江平，周教授，让你们丢脸了。孩子，你已经很不错了，是对手太强大了。喂。 你们大夏人还是那么愚蠢如猪啊！哼，你们大夏人，病夫，你这么看不起我们大夏，那我今天就要挑战你们全部！ 就连他都没有向我挑战的资格。不过这次你要是输了的话，你们大夏就要永远失去参赛的资格了。
大夏不混输，比赛开始。可以看到，全秀贤选手速度非常快，大夏国士必输无疑。因为全秀贤选手还有一个称号是国际速度大师，真是什么阿猫狗也敢上呀！ 让我看看这个蝼蚁第一道九宫格做了什么。我答完了。这不可能！什么？江平，你知道这一百道数独九宫格是什么概念吗？这里边庞大的计算量，就连我这个数独大师都要消耗些时间。你凭什么？检查完毕，全部正确。啊！我宣布，泡菜国，大夏国。 晋级！哎呦，晋级！我们大夏国晋级了！江平这孩子果然有出息，你还得指望他为国争光呢啊！这轮比赛一分半钟内，谁能复原的魔方数量最多，谁就获胜。一共五个五阶魔方，两个七阶魔方，一个七阶魔方等于两个五阶魔方。有请选手。 登场！大夏，别以为你战胜千秀贤那个蠢货就很了不起了，你们大夏只能臣服在我们小日子国脚下。地方不大，心挺大的。大夏，比赛开始。我10岁就是小日子国模仿的冠军，我一定会赢。 我已经完成2个，我至少还能完成3个。大夏人，让我看看你绝望的眼神吧。少老头，你们的染帘魔方都不认识，你们这群土包子还是赶紧滚回大夏吧。江平家里条件不行，应该从来没接触过魔方，难道大夏真的是天妒英才？ 我都看到了吧？即使江平有天赋，又怎么样啊？他们家穷，连这魔方估计都没见过。你看他那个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他肯定输。平儿，是爸对不起你，爸没有给你这个好环境。这魔方我虽然没玩过，但似乎和数学公式有一定相同之处。大夏的中转上，如果你现在跪下向我求饶。 并高呼小日子国万岁，我可以考虑手下留情。什么？七阶？难道江平的天赋已经强大到这种地步了吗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我作为伟大的小日子国魔方冠军，也仅仅在1分钟之内完成3个5阶魔方，你怎么可能完成7阶？ 我应定了，就算他能有7阶魔法，就剩10秒钟，也最多只能完成1个。而我已经完成了3个5阶魔法，我要让你们大夏人在我面前痛苦求饶。小子，我已经完成了3个5阶魔法，我赢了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这对我来说，简简单单。 这怎么可能？阿扎小国愚昧蛮夷，怎配与我天朝势比高？什么？
不可能！他居然连续战胜了全秀贤和渡边一郎，这还是大夏人吗？我大夏德江平，壮我国运，他的天赋我真是比不上啊！我宣布，大夏国晋级，小日子国淘汰。好，有小日子了，小日子，真是奸计！我不服，这次一定是你是乔二爷。 我要再来一次！你能赢他们两个，我很意外。我也能赢你。江平选手，我有必要提醒你一下，你面前站的可是六冠王、大美丽国数学天才、霍金斯定律的提出者呀。但他现在遇到的是我，是我泱泱大夏。这是你们第七届参赛者，这是第八届。 这是你们第九届，你们大夏在我面前跟垃圾没有区别，你也一样。但看在那两个蠢货输在你手上，我还是愿意给你一个机会。你能赢我，这次的比赛就不用比了。这届算你夺冠。你说的是真的？我是这里最强的，你能赢我，他们所有人全部会认输。不过。 你不可能赢我！我大夏的旗帜从今天开始就要飞扬起来了。我同意。这局将票是输了，大夏国就失去了比赛资格。他居然敢直接挑战我大美丽国天才霍金斯，这怎么回事？简直疯了！就是呀，老头，你们大夏今天过后。 就要消失在国际奥数比赛的舞台上了。老东西，待会儿你千万别哭啊！霍去，天下无敌。杨平，你为什么答应他呀？如果你一个一个挑战，就算最后不敌霍金斯，至少能保住我大夏的席位呀。可现在，此轮比赛是现场解题，为了避免干扰因素，屏幕只有双方选手能看到。屏幕上显示的只是他们的解题速度跟时间，而且限时三个小时。 只要你把实情改号，我能直接引荐你加入美丽国。明白，明白。霍金斯选手举报，江平选手用计算器作弊。为了还江平选手一个清白，我代表组委会没收江平选手的计算机，并拿回去检查。赛后可以向组委会申请取回。什么？举报我们作弊赛后领回？赵教授，他们玩阴的！我抗议！ 我强烈抗议！抗议无效，再抗议，取消你们大夏国参赛资格。刘教授，这么高规格的比赛，限时三个小时，计算量肯定非常的庞大，用计算机都不一定能行。何况江平还是首选，这样不仅是计算问题，他体力会跟不上的呀。难道我大夏注定要被取消永久参赛资格，被钉在耻辱柱上吗？不用计算器又如何？我一样能赢。 比赛开始！哎呀，行了，这我看不用看了，关了吧，这输定了，这是。关了，关了。那么我儿子都不让上场了，就凭这一个中专生，能打赢那些外国的天才，想都不用想，不用看了。 关了，大哥，先别关，小瓶子还没输呢，看看再说吧。他拿什么赢啊？这看看比赛，你到底烦不烦？一口一个你儿子，你儿子啊，你儿子那么优秀，那刚才比赛怎么被淘汰掉了？就是，江平啊，还有机会为咱江家村争光呢。你看看你们，我们大家就相信江平这孩子。你不看啊，你可以走，我们继续看。接着看，接着看，我们就看，接着看。 我神情不济，没有啊！裁判，我大夏队也申请补给，申请补给不通过，你们别想通过补给品传递作弊信息，在我这儿没用。也许这么高强度的比赛，正常的人都受不了啊！你们欺负人是吧？
选手的死活跟我没关系，我关注的只是比赛的公平公正。无耻！你们想干什么？火星四都能补充体力，凭什么降平不可以？ 你们大夏国人不最喜欢艰苦奋斗的，经常在国际上教育我，我们要遵守啊！干什么？我怀里面有兴奋剂，妨碍警告，再有一次犯规，能取消你们大夏国参赛资格。你个混账！参赛的江平选手身体已经达到极限，我们老夏，你们两个是大夏，大夏洛洛。 江平，霍金斯选手的答题速度已经超过江平了，看来老天不会眷顾大夏人了。<笑>你看到了没有？要输了，那就请江平为国出征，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请江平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为国出征，壮我大夏！ 这道题的难度可想而知，可以试一试。啊！江平醒了，江平醒过来了。醒了又怎么样？天才只是建我的门槛。你们大夏人真是玩意，不过在绝对实力面前那是没用的。 江平的答题速度居然提升了 ！Oh my god！ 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导播，导播，请讲。他是不是在作弊啊？这是做什么工作？我从来没见过。平民老师，你告诉我，这是不是他作弊的证据啊？他是一个数学界从未见到过的东西。这位大夏参赛者，请问我能否有幸知道他是什么吗？ 我用称之为江平定律。什么？江平定律？只有自创的定律才能以自己的名字命名。这种事情怎么出现在大夏人身上？不可能啊！这，我就知道，我就知道，我绝不会输给一个下人，而且还是一个主角上。什么？看来霍金斯用了自创的霍金斯定律，这场比赛是百年难遇啊！ 不过呢，最终胜利还是要属于霍金斯的，因为这道题目是哥德巴赫猜想。哥德巴赫猜想，常教授，这就是那个没有人解得出来的哥德巴赫猜想。这个世界上根本就没有人解开哥德巴赫猜想，无耻，极端的无耻，愚蠢的大夏人，以你们的猪脑子，这哥德巴赫猜想。 当然是无解的，不过对于霍金来说，并不是不可能。什么？霍金之前就已经有些头绪了，这次一定能答出这道题。你们大夏人注定要被我们踩在脚下，注定只能是病魔啊！难道我大夏数学界真的就完了吗？ 我要大夏数，我让大夏国的国旗再度飘扬。我答完了。什么？江平居然交卷了？难道他答出这道世界难题？这不可能啊！不可能，一定是假的。他在骗我，在故意拖延时间。大夏人果然卑鄙，做不出来题。 就想干扰别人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我宣布，本届比赛的冠军是大夏队，江平，我们赢了，我们赢了！假的，全都是假的，你们全是骗子，骗子！ 你们这群疯子，骗子啊！骗子，巴格亚洛，江平，我做到了，我们赢了。
江平同学，我知道你一定可以。今天因为你，我作为大夏人，觉得非常骄傲。你不是我大夏人，你不配。 大夏不再是百年前的大夏，我大夏早就站起来了。总有一日，我大夏在心，必将四夷一服，万邦来朝。你们太好了，你们出去！哎呀，出去！我要最后一下。 江平同学，你这次比赛打破了全球数学竞赛记录，成为我们大夏最年轻的数学家。我们大夏已经几百年都没有出过像你这样的旷世天才了呀！赛事赞助商大夏首富周子月在盛世酒店举办了庆祝宴会，想邀请你和所有的选手在一同交流经验，你可一定要来参加呀！江平同学，大家对你都特别好奇。 想知道究竟是什么样的人能打败全球的天才，成为第一名？平儿，去吧，或许你的经验可以帮助到大家。这是你和江先生的邀请函，你要是能来我们宴会，那真是让我们宴会上了一个档次啊！<笑>江平同学，可是我们大夏最珍贵的宝物，你今天晚上可千万不要怠慢了江同学的一家人呐！放心，我一定安排妥当。江同学。 江同学，不仅学习成绩好，这品行更是优良啊！那这样，有什么想要的，随时跟我说，那我们晚上见。好。你好。知道了。平儿啊，你这次拿到全球第一也不容易，我想打个电话，让你妈妈也高兴高兴。爸，你梦露大叔他是怎么抛弃我们的吗？爸，你梦露大叔他是怎么抛弃我们的吗？走开吧你！可是你干什么？我真没钱了。走开。 好你个江大川，你敢骗我！这不是钱吗？我的钱，呸！才这么点儿，嫁给你这个男人是我这辈子最后悔的事儿。雪池，那500块钱可是平儿的生活费，这不能拿走。我管你什么费，这些都是我应得的。你这种穷鬼，有什么资格和我在一起？妈妈，你别走，我不能没有妈妈。走开吧，你叫谁妈妈呢？ 告诉你，别挡我的路。我可是要做有钱人，发财去。你跟你的穷鬼老爹这一辈子都去捡垃圾吧。哼，陈刚，我们走。雪芝，放我去！陈刚，这有公寓米，拿个块钱去。哎，好。平儿，他好歹也是你的亲生母亲，不管怎么样，你现在有出息了。 总该跟他说一声吧，他一定会为你感到骄傲的。哎呀，这次宴会我一定要打扮得漂亮点。周首富给了我1亿的订单，还亲自派人邀请我和儿子去参加盛世酒店的宴会，我和儿子可就要发达了。 江大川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打电话给我做什么？想对我图谋不轨，还是想害我？不是，不是的，雪芝，我今天打来电话是想告诉你个好消息。小平他参加竞赛取得了名次，我想请你吃个饭，大家一起庆祝一下。竞赛？名次？
真当我不知道？就你的女儿考中专的成绩，还竞赛？我看啊，就是野鸡竞赛吧。还有你，就你那穷鬼模样，有钱请吃饭，就炒几盘野菜，随意糊弄一下，你好意思说请吃饭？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。不是不是不是，这次宴会是周首富准备的，在那个盛世酒店。盛世酒店，江大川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。你就是知道了我们家少强考进奥数决赛前十名，受邀参加宴会，又听说首富送我1亿的投资，你是想来要钱是不是？不不是不是，是小平他考了。少跟着这边了，够！就你一个穷人，能有什么好心思？我从始至终就只有少强一个儿子。只有一个儿子，明明小平，他才是你的亲生骨肉。亲生女儿，他能给我带来什么？1亿的投资，还是首富的青睐，他连少强啊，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呸！没关系的吧？他不要我，我还不要他了呢。反正今天晚上的宴会我也会参加，他要是知道我比他的继子还要厉害，会是什么表情？我说女婿啊，你这个做丈夫的可是有福了。这周首富啊，于雪芝可是投资了1亿，再加上少强的庆贺宴，我们张家一飞冲天，指日可待啊。也是啊妈，这次啊，多亏了雪芝和少强，我们也跟着沾光了。那是，虽说少强不是雪芝亲生，但是呀，他成绩好啊，并且呀，还受到了周子越的喜爱。要我说呀，这才是我亲外孙儿。是江平儿，成绩差，家里边穷的连一个子儿都拿不出来，这个废居然还是亲生的，我早晚让雪芝跟他断绝关系。妈，别提他们晦气，我们还是好好想想怎么在宴会上好好表现吧。听说这次宴会啊，不仅首富周子越来，连大夏科学院神秘的赵教授也会到场。要是能同时得到二位的青睐，那以后整个大夏就没有人敢欺负我们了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少强如果能被科学院录取，那可就光宗耀祖了呀。是啊妈。真是。嗯。张大川，你打电话干什么呀？又要钱呢？妈。我不是来借钱的。谁是你妈呀？我女儿早跟你离婚了。妈，这不是小平参加了竞赛吗？成绩还不错。我们想今晚请你吃个饭。什么？请吃饭？你个兜比脸都干净的穷光蛋，你拿什么请啊？更何况江平那个中专生能考出什么好成绩？考地瓜还差不多。妈，你这么说我也就算了，小平她可是你的亲孙女，你哪有这么说自己亲孙女的？我就这么说，怎么了？你个乡巴佬，养出来的废物女儿，根本就不配做我的亲孙女，还想跟我攀亲？我呸！妈，小平她可是与你有血缘关系的，你怎么说话这么难听啊？亲孙女，亲孙女又怎么样？对我张家没有好处，我就是不认。我告诉你，少强虽然不是亲生，但是他受到了周子越的青睐，能给我们张家带来钱和好处，他就是我亲孙子。江平那个没用的东西，要钱没钱，要权势没权势，这种孙子我们不要也罢。你们怎么只认钱呢？我们就只认钱，怎么了？我们不认钱，难道认你这个穷鬼啊？谁能给我们带来利益，我们就认谁，要不然的话就是一条没有价值的狗。别看我们家现在发达，就想来巴结我。江平那个吊车尾的学生上学有什么用啊？倒不如让他赶紧嫁人换点钱吧。实在是太难听。嘿，还敢挂我电话，气死我。家这东西说太好了，他们俩就该骂，我饶不了他。平儿啊，爸没有想到他们竟然如此无情无义，连不认你的话他们也能说得出口。爸，我只要有你就够了，我一定会出人头地，让你在所有人的面前都有光。
咱不再受人欺负。平儿啊，这酒店可真大呀，爸这次算是沾了你的光。哦，对了，待会儿啊，在宴会上你一定要好好表现，不要辜负了周首富对你的期待呀。嗯，好。哪来的土包子？这不是你们该来的地方，赶紧滚！我们是受周子月邀请来参加宴会的。就你们，浑身穷方面的土包子，还想参加这次宴会？我们真的是来参加宴会的，我这里有邀请函。邀请？谁知道你们从哪儿偷来的？我们没有偷，这真的是周首富给的。能参加这次宴会的，不是天才就是权贵，你们这种身份还能收到邀请函？助理，之前不是有些穷人为了骗吃骗喝想混进咱们酒店，有些还想当众乞讨，哼，这和骗子有什么区别？好啊，原来你们打着这种心思啊。拿着这100块钱赶紧滚，别在这打鬼主意。你们凭什么这么侮辱我们？我们是没钱，但是我们不会做小偷小摸之事，更不会像你们所说的那样乞讨。我们真的是周首富邀请来的，你们不能随便赶我们走啊。还想死乞白赖不走，看来不给你们一点教训是不行啊。给我打。给我打。你们什么刀子？我们是谁？别动手，继续打。别打了，住手！周首富，您来了。这就是几个臭要饭的，我马上就把他们赶出去，绝对不会影响今天的宴会。他们是我的贵客，得罪了他们，担待得起吗？首富。他们明明就是一直想占便宜的乡巴佬。住嘴！你什么身份也配议论他们？张同学，张先生，今日实在是我考虑不周，让这群不长眼的东西冲撞了你们，我一定好好管教，给你们一个交代。江同学，这是给你的礼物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江同学，江先生，我知道你们出身清贫，不大在意这些身外之物，但我也知道江同学你是个品学兼优的好孩子，这一次来我们酒店赴约，让我们酒店名声大噪，这于情于理我都该表示一下。而且这一次所有来赴约的同学都有我们的回礼，这你就收下吧。这块表不是前段首富花了好几十亿定制的吗？怎么直接给了一个看起来穷酸样的学生？难道这个学生还有别的事呢？这就算是我的赔礼了，你就收下吧。今天实在是让您受委屈了。好吧，那就谢谢你。客气。啊，对了，我还有点事情要处理，就晚点陪你们。雪芝呀，咱们张家那可真的出息了呀！这周首富真的答应你1亿的订单呐？那是当然，这首富听闻啊，我们家少强考前十名的好成绩，特意举办了这么大的宴会来庆祝。今天不仅是少强的主场，也是我的签约会，是我们张家一飞冲天的好时候。哎呦，好好好呀。这首富的手笔那就是不一样啊，咱们少强也争气，不像你之前生的那个赔钱货，家里穷也就算了，哎，这读书呢也没有天赋，跑去考了一个什么最差的中专，还上台打电话让你来参加宴会。哎呦，这牛皮啊都吹到天上去了。他和他那穷鬼的爹有什么资格来参加宴会？我估计啊，他们现在在村里的某个地方啊捡垃圾。哎，雪芝，你看那个赔钱货怎么来了？啊，跟这个穷爹。妈，雪芝，你乱叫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江大川，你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我已经警告过你们了，今天的宴会事关重大，不允许有任何差池。你们这不穷酸样，跑来宴会，不就是因为看到我们张家马上要发达了，所以才来捞好处吧？这可是高档宴会，
你不这种穷，怎么可能进来呢？识相点儿就赶紧滚！别在这儿跟我套近乎，谁给你们套近乎？我们是来参加宴会的。雪芝，小平他真的有出息了，我们一家真的是被周首富特意邀请来参加宴会的。参加宴会？就你这个女儿，江大川，你还真是吹牛不打草稿啊！你知道我当初为什么和你离婚吗？ 因为你不仅没钱，还喜欢吹牛皮，你这种没出息的男人，活该一辈子被困在大山里。我爸不是你说的这个样子，我爸是世界上最好的爸爸，最好的？哼，他要是最好的，我当初就不会和他离婚。我这辈子最后悔的就是嫁给你这个毫无志气、浑身穷酸味的男人。不过还好我和他离婚了，不然还和你们一样。 被困在山沟沟里，当穷人呢？哪有机会签这个一个亿的合同？又看我们少强为家族争光呢。一个亿？难道周首富真的看上我考个第一名，所以才给了我妈一个亿？我还真是庆幸，当初没有一点犹豫离开了你。你们两个穷鬼，一个是穷鬼，一个是连高中都考不上的拖油瓶，有什么资格当我的丈夫，当我的女儿？ 雪芝，你这么说我也就算了，你怎么能这么说小平呢？她好歹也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，而且她这次还真的参加了国际比赛，还拿到了名次。我呸！她参加国际比赛，你去外边吹吹牛也就算了，还想来这儿忽悠我们呢？啊，就你这个女儿，中专出来的赔钱货，还想去参加国际比赛拿名次？你们恐怕还不知道吧？ 今年全省数学竞赛初赛前10名的名单有我们少强。哎，你这个赔钱货，你怎么不说你是初赛的第一名啊？我确实不是初赛的第一名。因为怎么，终于撑不下去了？你不是初赛的第一名，难道你想说自己是国际奥数决赛的第一名吗？你真是搞笑！<笑>哎呀，真是。 你要是第一名啊，那首富早就给你设宴了。要我说呀，你就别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江平，你真当我不知道？你做的那些事儿啊，简直啊，让认识你的人丢尽了脸面。丢尽了脸面？好，那你倒说说，我到底做了什么，能让你这么以我为耻？你与老师勾结，给老师陪睡换钱，还大闹村里的宴会。 你敢说这些事情不是你做的？陪睡换钱，大闹宴会，你没有亲眼见证这些事情，就相信别人对我的抹黑？明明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我才是跟你有血缘关系的人，你为什么相信那些人，不肯相信我一次呢？相信你？凭你啊，是你穷鬼老爹的种，你的体内流着你爹的穷人血，我就不该相信你。要是我说我这次真的拿了名次。 你们也不相信是吗？名次，哼，就你一个连高中都考不上的垃圾中专生，还在全县最差的学校，你拿什么让我相信？拿你那张撒谎的嘴吗？江平，我劝你和你爹呀，还是自觉一点滚出去，不然等下周首富来了，你们就等着被保安拖出去。雪芝，我知道你一直都是瞧不起我。 哪怕我再穷，再是山里人，也不能因为我穷侮辱一个与你血脉相连的亲生女儿。你这么做就不怕寒了小平的心吗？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！你今天啊，带着这个赔钱货来宴会找我，不就是想要我的钱吗？好，既然你想要钱，那我满足你。这些钱就当打个叫花子，赶紧给我滚！ 我不要你的钱，你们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不要钱，还挺会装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是嫌少对吧？这些全都给你。反正呢，我马上就有首付1亿投资，也不差你这仨瓜俩枣。你们现在捡完赶紧滚！ 我们就此两清，以后啊，少来骚扰我们家。就此两清，难道我们的关系可以因为钱而改变吗？哼，
一直认为这场宴会是周首富给你们办的，投资也是因为你儿子给的。无论我和我爸说什么，怎么解释，你们都不信。他因为我们的同学，就把他的妻女、我们，真的是，这让我感到恶心。老大的胆子，谁允许你这么说话的？哎呦，这不是我们的宴会主人公牡丹好万岁吗？ 你终于来了，这两个不长眼的东西，一会儿啊就让保安把他们给插出去。你和你的穷鬼爹不仅在我的宴会厅上闹事，现在还当众辱骂我的母亲。我给你个机会，跪下道歉，否则别怪待会儿周首富来了，我在他面前说你干的蠢事。你的宴会，你认为这场宴会是为你办的？我可是全省竞赛的前十名，整个重点中学都没有一个比我成绩更高。 不是为我主，难道是为你这个中专里出来的垃圾准备的？还是说，你和你这个穷鬼爹，可以让周首富给我妈一个亿的投资？我劝你们还是早点滚回山沟里，别在这丢人现眼了。有一口一个垃圾穷鬼，有你这么欺负人的吗？我们家去，但不代表所有从大山里走出来的人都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。你凭什么这么羞辱我们？我就羞辱你怎么了？ 我是这场宴会的主角之一，我就有权利把你们全部赶出去。我儿子是全省决赛的前十名，我马上啊就要拥有一个亿的合同，我们张家要飞黄腾达了。你们两个穷人再怎么胡搅蛮缠，也比不上我们的地位。嗯，这场宴会是为你儿子办的，一个亿的投资也是因为他。不是因为我儿子，难道是因为你这个赔钱货吗？ 凭你那考中专的成绩，恐怕呀，只能考个吊车尾的分数。就你，还想让首富为你亲自设宴？我呸！如果我说这场宴会没有我就办不成了你，好大的口气！你以为你是国际竞赛的第一名，还没了你就办不成了？少在那儿做那些不切实际的白日梦。江平，你该不会是看我们少强有本事？ 所以嫉妒多的是些风，在这里胡言乱语吧。哎呦，我告诉你，同样的都是我的孩子，我们少强就是比你有本事。你再怎么捣乱，也改变不了少强为我带来一个亿的投资，又引得周首富为他设宴的事实。我劝你呀，少跟我们家少强比，就你一个赔钱货，能有什么本事？ 我们雪芝啊，也是运气不好，怎么就生了你这么个闺女啊？你自己说说，你哪儿能比上我们少强半点啊？你到现在还认为母凭子贵吗？不然呢？凭你那考中专的成绩，和你这个连学费都交不起的爹，哼，还想认识首富，还想让首富为你亲自设宴，又赠我一个亿的投资，别做梦了，江平，你这辈子。 都只能待在山里，你这一辈子都到达不了我们的地位。徐志，你现在所有的荣誉，全都是因为你的女儿，你怎么就是不明白呢？因为她，哎，靠她那吊车尾的中专成绩。江大川，你不要在这里吹牛了。江大川，你不要在这里吹牛了。江同学，我们公司听说你母亲旗下有一家公司，我们特意为你母亲。 准备了一个亿的订单，一个亿的订单，你们的到来将会使我们酒店名气爆涨。那我也该有所表示，不是？我欣赏你和江先生的人品还有能力，但是你们不愿意接受我的资助，我只好从你母亲下手，给他一点帮助。你们啊，少在这里自以为是！你们两个穷人，兜里恐怕连一百块钱都没有吧？还妄图吹牛，说这一个亿的合同是因为你们？你们见过一个亿吗？ 还敢夸下海口，我这辈子最大的耻辱就是嫁给你这么个没用的男人，生了一个赔钱货女儿。这次的宴会不仅是庆祝宴，还是我妈的签约宴，更是周首富想让大家见见这位国际竞赛第一名的天才。在场的诸位不是学术上有所成就的学霸，就是各行各业的顶流。你还想凭你和你爹两个乡巴佬吹牛哄骗大家，哼，真是搞笑。 哎，少强，那你赶紧找人把这两个晦气的东西赶出去。要是惹了在场的贵人，又惹了那位天才，
和首富的不快，那我们可承担不起呀、啊。你放心，我现在叫人把他们全部赶出去。赶出去？那我看这场宴会也别办了。好大的口气！你真以为你是国际竞赛第一名吗？我不是第一，难道第一是你吗？把你的臭手拿开！还给我！这块手表哪儿来的？还给我！还给？你真以为我不知道？这块专门定制的钻石状元表，是周首富特意给第一名准备的，竟然不择手段偷过来。什么？状元表还是给第一名？江平，没想到你现在的道德真是烂到一定程度了。你不仅跟老师有不正当的关系，现在还偷窃。果然呢，这山里出来的没有一个是好东西。我没有偷，这是周首富送给我的。还想狡辩？我们前十名过来的时候，周首富委托助理给了我们一人一块，而这一块是全国仅此一件，也是最昂贵的。你没偷，难道是周首富亲自送给你的吗？江平，你不仅成绩差，人品也差，你这种人啊，活着简直就是个祸害。雪芝，你怎么能随随便便就打小平呢？那块表真的是周首富送给小平的？周首富送的？你们知道这块表的价值有多高吗？就你们这个乡巴佬的身份，这辈子都只能待在山里和那些脏东西为伍，还有机会接触这个全国限量版的宝贝啊？我告诉你们，要是因为你们让周首富心生不悦，让我妈丢了这一个亿的投资，我绝不轻饶你们。雪芝啊，你看看，这都是你的孩子，你看看我们少强是多么的优秀啊！哎，你再看看，这你这个赔钱货，又偷又卖，一看就不是个好东西。要我说呀，咱就该跟他断绝关系，免得以后拖累我们。我根本就没有偷，这块表就是周首富给我的奖励，我爸和助理都可以证明的。江同学，这是给你的礼物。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江同学，江先生，我知道你们出身清贫，不大在意这些身外之物，但我也知道江同学你是个品学兼优的好孩子，这一次来我们酒店赴约，让我们酒店名声大噪，这于情于理我都该表示一下。而且这一次所有来赴约的同学都有我们的回礼，这你就收下吧。死到临头了还狡辩，江平，我看你就是不识好歹，看在我们母女一场的份上，你要是承认这块表是你偷的，并且跪下来呀向我们大家道歉，然后滚出宴会，我就可以考虑和首富求求情，放你一马。否则你接下来的日子别说上中专了，就等着吃牢饭吧你。我再说一遍，我没有偷，这块表是首富亲手给我的。如果你们不信，那我就亲自去问首富。你一个中专生你也配？老公，你来了。哎呀，刚才一直陪领导视察呢，耽误了你。领导说你一会儿就到，你这边什么情况？哎，不就是两个不长眼的乡巴佬偷了首富给第一名准备的手表，死不承认而已。老公，你随意处置他们，可千万不要因为他们影响了领导和首富的心情。那必须的，我看在你妈的面子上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啊。承认自己的过错，要不然别怪我不留情，让你后半生都在牢房里度过。你问我说什么？我还是那句，我根本就没有偷东西。你们不相信我，就去问首富啊！你以为首富和你一样，哪有那么多时间管你的破事儿啊？在场的诸位非富即贵，就你一个品德败坏的中专生，还有你这个山东来的穷鬼老爸，还会手脚不干净的偷东西？何况啊，你只是一个连高中都没考上的中专生，有什么本事考到第一名？拿首富送给第一名的手表？既然我说什么你们都不信，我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不道歉是吧？好，你就等着进局子吧。滚，把头拖下去。你们不要动小平，住手！我
我可以证明，这表确实是首富送给江城的。这表确实是首富送给江城的。啊，首富送的？苏助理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首富怎么可能给一个中专生送东西啊？对呀、啊，这块手表可是周首富为第一名专门打造的，他不可能是第一名。孙助理，这个裴千惠有多少本事我清楚的很，他就是山里最差的中专生，那家里是又穷又破，连书都读不起了，不可能有这么大的本事。首富把表给江平的事情，我也在，我可以证明。难道江平真的是决赛第一名？你们羞辱我们，打我，还污蔑我偷东西，现在真相大白，可以给我道歉，还我一个公道了吧？我就打你怎么了？我老公是酒店的管理，我儿子是比赛前十，而我今晚将拥有一个亿的订单，你有什么资格让我们向你们穷鬼一家道歉？我知道你们有钱有势，但你们凭什么犯了错还这么嚣张？你们难道没有心吗？我们嚣张啊，那是因为啊，我们有这个资本。你和你爹只不过是从山里来的乡巴佬，你们这种身份还想让我们道歉？我告诉你，穷人就没有资格让我们有钱人道歉。就是。那我必须找周首富，让周首富给我们做主。等等，还想耽误周首富的时间？首富把表给你，只是看在你是一个平民，同情你罢了。我就说嘛，这块手表怎么会在你的手里？原来是因为你是贫困生啊，你还找首富做主？你是想凭你贫困生的身份呀，还是想凭你只能上中专的分数呀？不对，周首富那天为了感谢小平，才把这块表赠送给小平，而且他还说他很看重小平的能力，如果你们再这样下去，首富一定会生气的。看重他？哎，他有什么能力？是出去卖的胆量，还是撒谎成性的本事？首富不过是心情好，请他一个贫困生过来打打广告，给酒店增加点知名度而已。你该不会觉得首富会因为你们两个乡巴佬，来责备我们吧？周首富要是真想感谢你，为什么不多送你们一点东西，就拿块手表来忽悠你们啊？首富赠礼到。周首富赠送金砖十块，豪车三辆，别墅一栋，地皮一块，寓意前程似锦，万事无忧。金砖、豪车、别墅、地皮，哎，这些东西可都是可遇不可求的贵物啊！这些东西可是价值上亿呀、啊！哎呀，周首富果然手笔不凡、啊。就是，哎呀，上亿。这可是我们一辈子都换不来的东西呀、啊！居然都是给这个赔钱货，难道他真是第一名啊？我早就告诉过你，小平他就是第一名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第一名？他在全村最差的中专上学，以他的水平，怎么可能获得国际比赛的第一名呢？明明已经有这么多证据证明我就是第一名，为什么你们还是不相信我呢？等等，什么第一？你不会以为这些东西都是给你准备的吧？不是给他准备的，那是给谁准备的？难道是给妈准备的？没错，这些东西都是周首富亲口交代要交给张雪芝女士。什么？这些价值上亿的东西都是给我的？张雪芝女士养育子女不易，又培养出了天才少年，这些东西和之前的订单都是周首富觉得你有功，所以才给您准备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我还以为是给江平的呢，没想到原来是给你的。老我们家这回是要发达了。好啊！这些呀，多亏了我外孙，是他这次考得这么好，咱们这辈子呀，恐怕都没有机会跟首富这种大人物搭上关系呀。我儿子就是厉害。不像某些赔钱货，这书没读，名声还糟蹋。妈，之前就说这场宴会啊，不光宴请都是那些天才学霸，也是您的签约。这要是没有您，就没有我们今天。哎呀，
少强就是孝顺，果然和山里出来的穷人啊不一样。后悔啊，只生一个，还多生了一个一点用都没有的铁钱虎。像你这样，我当初就该在你出生的时候把你掐死，省得你在外面丢人现眼。赵雪志，你怎么能对小平说这种话？她可是你的女儿，是你的亲生骨肉啊！没关系的，爸，像他这种不负责任又冷漠的妈，我宁愿不要。我只要有你一个就够了，有他一个就够了。那正好，我巴不得没有你这样的女儿。我在此宣布，我要和江平断绝母女关系。我要和江平断绝母女关系。从今天起，我没有你这种不知廉耻的女儿。你和你的穷鬼老爹，以后就不要出现在我的面前。小平从小就不苦伶仃，没有得到你半点的疼爱，你却为了这么个养子，想跟他断绝母子关系，你的心就不疼吗？什么叫养子？少强可比这个赔钱货厉害多了，既能考入比赛前十，又能给我带来一个亿的订单，他就是我的亲生儿子。你江平这个废物，找一万倍！以后断绝母女关系，你同意？是谁？早点把你卖出去，这个臭不要脸的东西，以后呀离我的女儿远一点儿，你雇人给我滚多远。妈，我都承认，但你不能这样对待小平。明明小平他才是你的亲生骨肉，可你现在为了金钱和权力竟然做出这种伤天害理之事。像他这样的赔钱货来送给我，我都不要。大家给我做个证明，从今天起我要和江平彻底断绝关系，以后他的死活都跟我无关。没关系的吧，我只要有你就够了。小平，你跟着爹受苦了。哎，少在这故作坚强，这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不能留你两个在这花了首富的亲情。来人，把他们给我拖走！我看谁敢！我看你们谁敢动手！周首富，你可总算来了！这里有两个乡巴佬啊，不仅假冒自己是第一名，还拿着第一名的手表招摇撞骗。现在呀，又想冒领您送给我的大礼，我正想要把他们赶出去呢。哎呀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周首富，是我管理不善，让垃圾混进来了。我现在立马要保安把他们赶出去。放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他们是我好不容易请来的贵人，你居然想赶他们走，真是不识好歹。贵人？周少夫啊，他们一个是贫困生代表，一个是乡巴佬，他们怎么是你的贵人呢？你是不是搞错了？就是啊，首富，他们两个何德何能能成为您的贵人？我知道了，一定啊是您想让他们打广告。我就说嘛，这周首富啊就是善心，连这种臭烘烘的穷人啊都能让他们啊进入宴会。真是不识好歹，一口一个穷人，难道你们从出生去就是有钱人吗？周首富，今日在场的都是权贵，让那两个乡巴佬在这儿不是搅乱秩序吗？权贵乡巴佬，乡先生虽然出身清贫，但是他老实本分，不偷不抢，靠自己的双手养活了自己的女儿。反观你们这群混账，仗着有钱有势就仗势欺人，我看扰乱秩序的不是他们，是你们。还不跪下我道歉。道歉？周首富啊，他们虽然品德高尚，但也是个穷鬼啊，让我给穷鬼道歉？我呸！我看你是活腻了，什么话都敢说。再次道歉，我对你不客气。周首富，您息怒啊！要不我多给他们一些钱，让他们离开，今天就这么算了。你就是江同学的妈妈？这个死丫头，品行败坏，还好我及时跟她断绝了关系，
不然要是周首富知道我和他的关系，会影响合同签订的。不是不是，我刚刚啊就和他断绝关系了，大家可以作证。哎，对对对，我们都看见了。是啊，首富，我也可以作证。这江平啊，可高攀不上雪芝。啊，对对对，我也作证。就是那克我妈手里有一个亿订单，她想讹钱。你们确定和江同学断绝关系了吗？那当然了，首富，我即将啊拥有您的投资，我丈夫又是酒店的管理，我们家马上就要晋升名流。他一个贪财的穷人，不配做我的孩子。首富，这场宴会本来就是给获得名次的学生办的。要这么说，我才是你的贵人啊！就是啊，周首富，江平啊就是个坏学生，怎么可能会是我的孩子？我的孩子啊，只能是少强这种品学兼优的好学生。你们真的要这样对待江同学吗？那当然了，首富，您就放心给我投资，我和这种不识好歹的赔钱货啊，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们真是太放肆了！我已经给过你们改过自新的机会，可你们不但不珍惜，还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辱骂、打压江同学一家。我看你们真是一干万死！秘书，把给张雪芝的投资和贺礼全都收回来，终止和他们合作，再把这个人开除，从集团赶出去，从此以后永不录用。好，这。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是不是因为这个赔钱货和他爹的关系让您不高兴了，你才把气撒在我们身上？我们冤枉啊！对呀，就是就是失误，一群蠢货！江同学和江先生是我的贵人，可你们非但不尊重，还屡屡出言不逊，惹我不开心的不是他们，而是你们。首富，我们已经终止了投资，还有什么需要做的吗？把张雪芝和陈刚在整个行业里面进行封杀，再逐出这座城市。我要他们以后再无生存之地。不要，我们错了，饶了我们。周首富，我儿子是决赛前十，求你看在他聪明的份上，对我们手下留情啊！手下留情、啊，手下留情。你们欺负江同学一家的时候，怎么就没想到手下留情呢？你们真以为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首富，我可是比赛的前十名，你难道为了一个贫困中学生而放弃我们一家吗？贫困生前十名，你以为你考到了前十名就是天才了吗？你知不知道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？况且你考了前十名也不是你随便欺负别人的理由。首富，你之前不是还看在我的面子上给了我妈那么多贺礼，现在你就不能看我面子上放了我爸妈吗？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你知不知道我是因为谁才给了张雪芝一亿的投资和那几样贺礼？你真以为你一个前十名有这么大的面子？不是因为少强，难道我是因为江同学才给了张雪芝那几样东西？什么？因为那个赔钱货？不可能，他一个贫困中专生，他哪有那么大脸面？周首富，你一定是被他骗了呀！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他一没钱二没本事，就是山沟沟里出来的乡巴佬，凭什么能够让你看他的份儿啊？对对对，我可是前十名，他一个贫困中专生连高中都考不上，他哪有资格？首富啊，你不能因为他是个女的你就包庇他呀！你们到现在还不知悔改，行，那我就告诉你，什么才是真心。你以为你考了前十名就是天才了？你别忘了，这场宴会邀请可不只是初赛前十名的同学，你别太高看你自己。就算是这样，那我也比他强。你一口一个贫困，一口一个中专生，在你眼里，难道出身低微的人就不配得到尊重吗？就活该被你这些人欺负吗？我看你读的书是读到狗肚子里去了。我不服，我成绩比他强，家境比他强，你凭什么骗他？我看你就是被他骗了。不服？成绩比过你好，那你就听好了，他
是这次宴会的主角，决赛的第一名。他是史无前例、有成绩足以载入史册的天才，让全球学者为之疯狂的人。而你们这群没脑子的蠢货，屡次打压、贬低、瞧不起的江湖，不仅一举打破了国内数学竞赛的记录，更是代表我国参加了全球性质的数学竞赛，连战各国选手为国争光。他就是这场宴会的主角，让全球为之争抢的天才，他也是全球数学竞赛的第一名，江平。如果不是因为江平同学，你以为我会给你一个亿还有那些贺礼？你们不仅愚蠢还有眼无珠，全世界都在争抢江平，而你们不仅屡次打压江平同学一家，还有和他断绝关系，你们真是……我究竟是抛弃了一个什么宝贝啊？她明明就是我的亲孙女，我竟然找上了第一，完了！哎呀，彻底完了！少峰，你听我解释，误会，都是误会。全怪江平，他没有说清楚，我们才会做的这些错事，都怪他。对，都是他和他爸的原因。我早就告诉过你，我就是第一，可你不相信，还一直羞辱我们。张雪芝，如果今天小平不是第一，你是不是还会跟他断绝母子关系？难道考不上第一的穷孩子就不配拥有母亲吗？不是的，小平，妈妈错了。妈妈真的知道错了。你不是知道错了，你是知道你即将拥有的一切全部要被收回了。江平，快上台致辞吧，大家还都等着呢。小平，我们是母女，你不能这么狠心呢。母女，你刚刚可是当着大家的面亲口说断绝关系。小平，我的宝贝，你听妈解释，你听妈解释，我们血浓于水，我是你亲妈。几个小时前是，可现在不是。阿姨，麻烦让一让，别耽误了时间。请。今天是我人生中最重要的时刻，大家都知道我得了这次比赛的第一名，所有人都说我聪明有天赋，是百年一遇的天才，可是只有我知道我能有今天的成就全是靠大家的功劳。我首先要感谢的是我的老师和亲戚们，我的老师虽然是个中专老师，但是他没有忽视我的天赋，给了我比赛的机会，在我没有钱交报名费的时候，张老师拿出自己的所有积蓄给我，而我其他的费用都是亲戚们一分一毫凑出来的。我第二个要感谢的是我村里的乡亲们，他们知道我家里困难，把吃药的钱、养老的钱都给了我，就是为了能让我好好的比赛。最后，我要感谢我的父亲。我们家虽然物质穷，但是精神不穷。我爸爸腿脚不方便，但是他依旧每天干活供我上学，为了参加这次比赛，他甚至停掉了在医院里的治疗。我爸一直教导我，穷人家的孩子只有读书才是最好的，只有靠读书走出大山，我们穷人家的孩子才能有更光明的未来。小平，从小都是你保护我照顾我，现在女儿长大了，有出息了，以后就换我保护你，孝敬你。闺女，快起来！闺女，我的好闺女，你终于有出息了，我这当爹的总算是了了这桩心愿了。
周首富担心我和爸爸生活困难，只要给我一张黑卡，可以在商场练一消费。正好可以用来买这次的衣服。哪里来的死穷鬼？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就敢随便闯进来？这不是服装店吗？我来买衣服。哎，什么叫服装店？我们这可不是普通店，这是国外品牌的高定。就你这衣服都破破烂烂的穷酸样，知道什么叫高定吗？啊，我忘了。 你们这种乡下土包子，知道什么叫高定吗？恐怕连国外的东西都没见过吧。难道在你眼里，我们普通人就认不得国外品牌，买不起贵的衣服了吗？不是在我眼里，是在所有人。没钱就没资格来我们店。没钱就没资格来我们店。哟，这不是村里穷的没钱上学的江婷吗？ 许莹，老同学，这是好久不见，怎么出去卖赚了点钱，现在这是什么店都敢进了？许莹，你还是改不了血口喷人、胡乱造谣的毛病。你说谁血口喷人啊？你之前穷的只能读免费的中专，又在学校跟老师有不正当的关系，你为了钱做出这种事，还敢说你的钱全都是清白的吗？ 徐小姐，您之前说的最新款礼服我已经帮您留一套，您看什么时候来付下尾款？我的钱都去买高仿的包包了，哪里还有别的闲钱付尾款？急什么？过两天就把钱给你送来。好的，徐小姐。乡巴佬，跟许小姐的富有相比，你就是扶不起的烂泥。你这种人啊！ 哪有这么说客人的？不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是我管教不力，您进来慢慢去。我倒要看看您挑出什么。这些怎么样？是不是我一直想要的最新款吗？这个相貌眼光不错呀，不过看中了怎么怎么样？连我都不能一次性付齐全款，开一个相貌，还想直接买下？小姐，你眼光真是太好了，这些商品是我们店新进的国外货，是朱明设计师的作品。那就它了，我想试试。好，您这边请。哎，你对刚才那个土包子那么负责干什么？ 他那种一看就是买不起的货色，让他是我们家礼服，简直是脏了我们的货。我觉得刚才那位小姐人很好啊，而且我们的商品既然摆出来了，那给客人试试不行吗？我们不能因为别人的身份就随便歧视别人。装模作样，他那身上的穷酸味，就算穿上礼服也是暴殄天物。我倒要看看他能使出什么花。 好了没？这个衣服要这么久。你是刚才那个土包子？小姐，这身礼服简直是为您量身定做的，您穿上也太好看了吧？好看又有什么用？就凭你的本事，就算你捡一年垃圾，也买不起这衣服。你知道这衣服多少钱吗？19999。江平，你家里的条件我还是知道的。 家里穷的只剩那么几件破破烂烂的旧衣服，还想买最新款的高定，你现在乖乖道歉，然后滚出去，我还可以替你挽回颜面。别到时候刷卡的时候一分钱都拿不出来，可就成了笑话。我闹不闹笑话不知道，但是你仗着有钱就随便欺负我，你们才是最大的笑话。这件衣服帮我包起来吧。好的，小姐。 一个穷鬼还想装有钱人，你要真有钱，现在就把钱付了呀！别以为出去卖了几个臭钱就了不起，恐怕连这件礼服的名头都不够。结账吧。江平，你别以为随便掏出一张银行卡就能糊弄过去，刷卡的时候要是刷不出来，可别说是银行卡坏了。就是啊，你以为谁都像许小姐出手阔绰，直接全款拿下？我卡里有没有钱？
摔一下不就知道了？还想拖延时间吗？江平，我告诉你，简直是浪费时间。余额999999999，支付成功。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啊？这个乡巴佬竟然真的有钱买这个衣服，他居然真的有钱，还全款买下了我最想要的高定礼服。我不信，这机器一定是坏的。余额999万，余额999万，真的。这个乡巴佬居然真的有钱，偷的，一定是偷的，他的钱绝对来路不正。你们一直认为乡下人不配来你们店里消费，可你们从来都没有想，乡下人靠着自己的双手奋斗，比我最看不起穷人的城里人值得尊重多了。江平，敢嘲讽我，你看我在同学聚会上怎么让你付出代价。青石，好久不见了。天哪，快看，这是许莹吗？几年不见变这么漂亮了呀。你手上的包是今年限量款吧？一个呀就要好几万呢。小 case 了。这真不愧是我们的班长啊，又漂亮又有钱，我们班混得最好的就是许莹吧？那混得最差的应该就是那个家里揭不开锅的江平吧。有知道之前的同学现在都怎么样了？这次聚会可要好好和他们交流交流。是啊，是啊。你们还不知道吧，江平和老师啊有不正当的关系，听说现在靠卖赚钱呢。靠卖赚钱？没想到他竟然是那样的。亏我啊之前还觉得他品行不错呢。他不仅成绩差还道德败坏，果然呀，穷人就是穷人，没钱就是活该。江平，大家对你印象这么差，一会儿你来参加宴会有你好看。这是江平，这也太好看了吧。这还是几年前那个穷鬼吗？穿的好像是国外品牌设计师的得意之作。他居然那么有钱。什么国外设计师？你们看清楚了，他身上这件可是赝品。他一个乡下人哪里来的钱买大师的作品？说不定连身上这件都是陪睡换来的。难怪呢，我就说他这个乡巴佬怎么会突然穿高定，原来是假的。果然穷人就喜欢打肿脸充胖子。这个乡巴佬来干什么？不会是来蹭饭吃的吧？我就说怎么大老远的一股穷酸味儿，原来是我们班最穷最没出息的人来了。就他这副样子，还想挤进我们的圈子，跟我们套近乎。我最近啊，听说有个叫江平的拿了国际竞赛第一呢。不过就江平这中专生的身份，他国际竞赛第一，我看啊是个同名同姓的人吧。江平，我们在座的各位哪个不是学业有成家庭富裕？你别以为蹭了竞赛第一的名气就真把自己当大名人了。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套你们近乎，蹭你们的名气，况且我本来就是第一名。你一个考试都不及格的中专生还好意思说自己是全球竞赛第一？你当然是傻子呢。你要是第一，我立马滚出酒店。好，那就睁大你们的眼睛看清楚。还敢拿假新闻糊弄大家？真的假的？江平，你不要脸。是不是假新闻你们一查便知。倒是你许莹，你那天明知道我全款买了这件高定礼服，却还是要当众说我穿的是赝品。你屡次抹黑我很有意思吗？谁知道你的钱来得干不干净，一定是靠不正当的手段换来的。查到了，真的是江平。这次奥数竞赛的冠军真的是江平。而且他还代表大夏击败了其他国家的选手。
更是直升清北大学，光是初三的奖励金就高达50万。50万？那买他身上这条裙子绰绰有余。那为什么喜盈还说江平穿的是赝品啊？难不成喜盈穿的才是赝品？不可能，你怎么会是全球竞赛第一？你明明是个穷人。难道在你的心里，穷人就只能穷一辈子，永远都没有出头之日吗？你父亲从小就教育，人可以穷，但志气不能穷。你只有努力读书，才能改变自己的命运。是，你家境好，但是你却不珍惜，反而瞧不起我们这些寒窗苦读的学子。你才是真正心里穷的人。我们寒门也能出贵子，我们寒门学子也一样能够金榜题名。